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李二狗。昨天呢，有位朋友问我说，咱们这个哈弗2代大狗这个车机音响、音质应该怎么去调整？那今天呢，我就来给大家咱分享一下。他说的是酷我，其实这个酷我的音效本身就自带的。咱们先打开车机的酷我吧。打开酷我看一下，这是酷我吗？酷我其实里边打开之后呢，总共音效没几个，可以点右上角这个小人儿。它里边其实就这么几个这个音效，再有一个我们这边也没有开 VIP 啊，所以说里边它具体这个我没研究过这个，因为酷我平常用的说实话真不多，我喜欢听这个喜马拉雅。我今天就给大家来说一说这个它车机这个音乐，它这个音效，它这个车本身自带的音响怎么去调整这个吧。这个的话是在系统设置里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系统设置，点开之后呢，这不就选到这个声音之后，这边有一个音效设置，点击这个音效设置 DTS 这个音效是原先我是打开的，把这个关闭才能调，要不下边这些音效高低音这个是没办法调的。把这个关完之后，这个角现在这不是在主驾驶这块吗？这个可以调整啊，看到没有？可以调整，这个点调整到哪块音质效果是最好的，这个可以调。除了这个之外，就是咱们这边看见没有，有一个高音、中音和低音，具体是想怎么调呢？这个就可以左右滑动了，明白了吗，朋友们？前期的话是一定要把这个音效给关了，你不关这个音效，这边不能调整，这里也不能调整。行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有什么问题打在评论区，下个视频安排。